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彩味。电池没电不要再扔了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妙招，只需几秒，电池再次恢复电力，而且废旧电池也是宝。赶紧跟着视频看看它有什么妙用吧。家里很多的东西呢都会用到电池，像一些遥控器、玩具里面呢都需要电池。可是每当电池用到没电的时候，有些朋友呢就会直接把电池给扔掉了。其实这样呢还是比较浪费的。电池没电了，我们不急着扔，先取下来。有钳子呢可以用钳子，没有我们可以用一次性筷子也行。像这样把电池夹一夹，用它轻轻地夹一下电池，记得不要太用力，否则容易导致漏电。这样大概夹个5-6下，里边的电量就会重新聚合在一起，我们再放到遥控器里面就可以重新使用了。在这里也需要提醒一下大家，没工具的情况下，切记不要用牙齿来咬，因为电池里边呢有一些有害元素，它也是属于一种有害的垃圾。如果用牙齿来咬，有可能呢会损坏我们的牙齿。如果把电池咬破了，还有可能给我们造成不好的影响。现在我们再将其安装在遥控器中试试，看看遥控又能重新使用了。这样简单操作之后，就可以把电池里面的一些剩余的电量给释放出来。再把这个电池装在遥控器里面，那么就可以继续用上一段时间了。像平时孩子玩的玩具电池没电了一样的，可以放进遥控器里边使用。因为遥控器的耗电量是比较小的，虽然它带不动玩具了，可是带遥控器呢还是可以使用很长的一段时间的。那等它的电池再次没电了，我们依然不要着急扔掉。其实我们遥控器里面的电池还可以将它留起来重复的利用的。不过很多人呢就纳闷了，电池都没电了，怎么能重复使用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学会下面的这些小妙招，就可以将它们重复利用了。妙招1：除静电。秋天不是来了吗？秋冬季节呢就会有很多的静电，尤其是在晚上，脱毛衣、钻被窝还能看到静电的火光，有时候无意中被电一下还会吓一跳，非常的不舒服。那么这时我们就可以将电池拿来预防静电了。如果我们想要将这些静电去除，直接用电池在衣服上面划几下，而且最好是用电池正极，这样呢就可以将这些静电给去除掉了。我们穿衣服的时候不会感觉有静电的产生了。毛衣之所以特别容易产生静电，是由于其纤维中含水量低，让静电离子聚集在衣服上，不容易得到释放，所以衣服在摩擦的时候呢就容易产生静电。遇到这样的问题，我们只需要用电池的正极在衣服上不停的摩擦，这样呢就可以消除衣服上面的静电了。这是因为摩擦的过程中可以将静电电荷转移到电池导体上，这样我们在穿衣服时就不会再被电到了。像床单、被褥、门把手都可以用。妙用2：充当触屏笔。在寒冷的冬天，我们出门在外也会戴上厚厚的手套来保护我们的双手，但是这个时候要是手机来了电话或信息，而我们戴着手套就没办法在手机屏幕上进行操作了。如果将手套摘下来又非常的麻烦，不仅冷，而且速度还慢，特别冷的时候这一戴一脱，手指都要冻僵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需要一个触屏笔，但是购买一个触屏笔也要10几块钱，其实完全没有必要。我们用废旧的电池就可以代替，只需要用电池的负极在屏幕上滑动一下，我们可以发现电池的负极可以很好的操作手机，不管是翻页、打字或者查看信息都非常的敏捷，完全可以充当触屏笔来使用。而且一个废旧电池非常的小巧，
我们可以把它随手放进包包或塞进口袋里，一点都不占位置。这样出门在外，手不方便滑动手机的时候，不妨用它试试。妙用3：磨剪子。相信每家每户呢都会用到剪刀，不管是用来剪布料还是食材都非常的方便。但是用了没多久，剪刀就会开始变得非常的钝，不好剪。别说去剪布料或者是其他东西了，就算是用来剪一张薄薄的纸，都显得非常的费力。当很多朋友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，就直接把这个剪刀给扔掉了。其实不用，我们只用一个废旧的电池就能使它焕然一新。把电池放到剪刀的剪刀口处，来回的这样剪一剪。但是我们剪的时候，如果是男性朋友的话，力度呢一定要适中，千万不要把这个电池剪碎剪开了，就起到了一个打磨的力度就可以。大概这样来回剪个1分钟，如果问题比较严重的，就反复的多剪几次。而且在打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角度，要打磨血口的那一边，不能够打磨直口的这一边哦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来剪一剪这个纸张，看看刚才剪都剪不开，现在也能轻轻松松的一刀剪断，而且不会出现任何的倒刺。由此可见，剪刀突然变得非常锋利了，就算是剪硬纸板也是不在话下，轻轻一剪就开了。怎么样？今天的这几个方法是不是非常的棒呢？好了，这废旧电池的小妙用就和您分享到这儿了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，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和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